啊，蛮美的。阿静家哎、欸。哎、欸，后面有那个，后面有仙人掌兽，你们有看到吗？仙人掌兽，仙剑碰碰拳。那个里面有东西吗？这只仙人掌还是它实心？空心的，空心的，里面是空的。仙剑碰碰拳，那上面还用那个？我现在才发现，喷火龙下面有金鱼。喷火龙下面有火龙，有金鱼。还有 水军，还有菊草叶、欸。Oh my god！ 哇，我们以前盖了这么多，哦、这么帅的东西。我们还有菊草叶，还有极豆鸟跟蝴蝶啊。对啊，好屌哦、上面好屌哦，好屌！我还是觉得那个远的要命的王国实在是太屌了。你说那个重氪都有烂游戏，当年花了我一堆钱，还我，还钱！还你一堆钱，还有鸟居耶、欸！我一定要在新的地图盖。盖日本风，鸟居超美的啦，这个。我现在有很多方块很适合啊，现在很多方块很适合。那、啊、他现在他这个是用羊毛盖，当初真的是只能用羊毛呈现颜色这件事。对啊，嗯，全部都是羊毛，现在有更多东西了。我们那时候玩的是版本是什么？一点几啊？没有印象。这边的话是1.8，一点八。嗯，那那时候1.9才有兔子，才去新大陆那边。哦。哦，然后现在对吧、啊？你竟然记得，然后现在1.17了，1.17嘛。对啊，酷哎、欸，这是什么建筑？哦、oh ，这是地球人的家。Please do not beat it or touch it. Thank you. New cage， 地球人的监狱、欸。在哪里呀、啊？哦，不对，哪里？你要过来看吗？1.8 TP。我现在在炸弹这里，这里有，哎呦，哎呦，哎呦，有蜘蛛网，很久没清哦。哇 ，My dear， 他老婆呢？好，哎、欸，这监狱也太自由了。看到一个炸弹，你们看到一个炸弹吗？炸弹在他家吗？是。等一下，我想先看这个蘑菇屋是谁的。蘑菇是我弄的吗？蘑菇在哪里？在他旁边。这个吗？这个好像哄我哎、欸，因为那时候他们说想要一个可爱的东西。可爱的东西？对啊。有求必应。我去个洗手间。那有一个炸弹，我刚刚看到有个炸弹是在……啊，你是说这个哦、喔？这边 TP 我 TP 我。哦，对，那个，这炸弹是当初是干嘛的、嗯？没有，就当时飞很高的装置，但仅限 OP， 仅限管那个创造模式。哦对，可以。我要飞看。现在还能飞吗？我不知道了哎、欸。哦，哇、哦，还是可以。有啊，还是行哎、欸哦，还是可以，帅。喂、哦！我们当初真是太会玩了吧！都会死！他怎么没死？不好意思，想干嘛？可恶！需要这样吗？放松摔死！没有，我不是要杀你，我是要杀他。你怎么掉下去的？你看，害人之心不可有。有需要这样子吗？好怀念哦，这个地方，这个地方太屌了啊！这边明明就有国旗啊，那个国旗。你说足球场吗？足球场啊。凯洛，你要不要玩一次？但我觉得你会断线。凯洛呢？已经断线。他去厕所。他去厕所。是谁盖的金鱼啊？我回来了。我啊。哦。凯洛，你要玩一次这个吗？这很酷哦。帮我踢踢。有啊，你上来，在我这里，你往上看。你直接 P P P 他到那个上面，然后你站在这个点上。好，这里，我这个。然后你要站在这个上面。对。欸、有人复制了可乐红烧肉，恭喜玩，在英国可以吃到，谢谢董力，很爽。然后
你的那个那边有一个按钮嘛，按一下，右键、哦、右键按一下，然后你就可以飞上去，这超好玩的。这超好玩的，要一个力量与时间的完美平衡。没错，来吧，右键。哦哦哦哦，别怕，哎、欸，你不用起来、啊。你不要起来，你起来，你不用，它就失效了。你不用自己起来，他会那个，他会送你上去。哎、欸啊欸，你要站上去，你要站上去，你要站上去正中间，嗯。好，我来了。你要站上，你没有站上去啊？站上去。有右键按，我连打了，按右键不够，按右键没了吗？对啊，我连打了，等一下哦，是不是还不够？我帮你按了，我帮你按了。别了。站好，不要按，什么都不要按哦。哦。有没有很好玩？哦，哎、欸，阿角不是，哎呀，为什么你们全死了？个多多是我们四个死，你们挖过 Q 了、欸，来不及降落，不是创造模式，哎、不是创造模式的话，被那炸到会先飞吗？还是直接死、啊？直接死啊，会先飞，直接死啊，没办法体验飞起来的快感，那是会先飞吧，先飞再死。你要试试看吗？我记得是先死、欸，先飞再死。哦，死了飞吗？死了飞不起来啊！你画面就在抖而已。哇，这个地方真的是太屌！这边好惊人哦，建筑的外观也是设计成炸弹。对，哎、我们要去，嗯，我们要去下一个地方了吗？哦，哎、欸，饼干是去上厕所吗？这个画面还有阿帕，超可爱的。我那时候还只有养阿帕吗？对啊。啊！饼干在厕所。饼干，他也去玩放尿 play 了。哦，那等他一下，看一下还没有什么我们漏掉的。我觉得这边大到很夸张哎，好像还有看不完没去看过。对啊。这边有巧克力柱，巧克力弄的，超恶，长满可可豆。哎、欸，这边有萌阿波。在那个教堂旁边，对啊，那时候有说有教堂叫个墓园，没错。我怎么死掉？哦，我参与到这一段，不小心的。刚刚那是个夸抓 kill， 就是你，不小心的，就是他，他想杀人都会杀到别人啊啊，没有啦。蒙阿波，蒙阿波，哎、欸，这样看其实真的有那个 feel 哎、欸，很厉害，死了。哦，如果现在要的话，还有这个东西可以玩。你看这个，这座房间了吧？这旅馆吧？那我迷路了。为什么？1.17才有的东西。四处地图，我欠了10颗。怎么点？要怎么点？应该是四处地图，应该是这个吧？地图有四处啊。这个你可以，我不知道，我还没研究。啊！糟糕！哦，有吗？哦，有。哦、oh, 欸，我们在墓园、哦这个、教堂旁边。那个好、啊、那个东西点草的话，草会烧起来吗？不会。哎、欸、，TP 我。好，你在哪里？想要看摩拉波吗？等一下，我按错了。我也要去你那边，等等。TP 到。感觉这个比较适合你。什么摩拉波？哎呦，是什么地方？你是摩拉波。怎么会摩拉波？它最多可以是。还有白色的。白色的。给我了。Lucy 回我了，他说他临时有些事情要处理。有啊，他很多颜色。很公益呢，这是真的是墓园吧？对啊。嗯，酷。应该要帮装饰方块吗？对，还装饰最下面。现在还有这种蘑菇哦，好可爱哦。哦，这是上一个版本的那个地狱更新的。哦。这个可以插在这里吗？现在去地狱会不会很危险？你至少要在海里才能用一个金装，那个是海鞘，呀，它自动会发光。哦，天哪，好多好奇怪的东西，对吧？这是这版本这版本的东西。而且这个砖看起来很奇怪，是什么？那超丑的釉陶吧，还是叫什么？对，而且还有很多种不一样的颜色。他刚刚说的樱花就是可以用这个。粉色釉陶，如果你就是这样养永远的，难怪会死掉。哦，超多蜡烛的，超多颜色的蜡烛。对啊，哦，还是这种啊，米色的。
这个能舒压哦，这是不是可以拿来做樱花树？对啊，对啊，对啊！太恶心了！哦，我以为你说这个鱼，我以为说蝾螈，哇！我以为你说拿蝾螈做樱花树，这怎么做啊？你变成蝾螈了一块、欸，完了，这必须死了！满出来了、哦，他们没有水会死哦。推进去，他们会找水。没有水，他们要过多久会死？对啊，不知道哎、欸。我先帮他解脱。那、啊、他们会装？ 他们在水里会装死。装死？对，装死他们会变比较硬一点。我准备了这个东西。谢啦，你很棒。弓箭可以点燃 TNT 吗？可以，但这没有防爆哦。有吧？那个 TNT 没有 ，TNT 没有。TNT 一定大，对，你可以试试看、啊。哦，不行，我舍不得，舍不得，对不对？好，我准备好了，可以炸了。你如果真的要，你跑去哪了？哎、欸，点不燃？有水会不会？水也不燃啊？点得燃啊？怎么会？啊，要燃烧那个，你要燃烧。哦，要燃烧的。哦，燃烧的弓箭吗？燃烧弓箭怎么、啊？你还有一个，你还有一个没有辅导，对对对对。哦、有有有。战斗要附魔是吧？嗯、哦。他装死就是这样哦，好好好笑、哦。装死就是全身会僵住不会动，不要在水里哦。见那个地表不会，他们快不行了，那我们只好用 TNT 了。你用伤害药水不更快？不行，我要看爆炸。诶、欸，红石、哦，我的蒙阿峰。爆炸倒数预备，三、二、一，拜。嗯 ，TNT 不行吗？为什么你插了一根蜡烛？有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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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有了。退。哦，好舒压哦。哦，哎，死光了哎。没有啦，突然想到水。尿尿。水可以抗炸。哦。但也好。如果你就这样养的，难怪死光了。哦，没有啊，这不是我养的。用火焰附魔的也行。你刚刚你听我说，我身上反正还有很多。哦，那没事。哦，好，好，好哦。哇，这边还有教堂。又有了，嗯、我们不用担心了。还有马厩，马厩是什么？马厩。厩。马厩，马呢？鸡来，鸡来。没有马。马没了。马都死光了、哦。就是、你们都过那么多年了。也是。马应该也，嗯。我应该要跟 Lucy。讲他在家 ，Doggy 还在等他。哦，哎哎哎，你怎么出来了？怎么 Pinok 出来了？纳吉的家吗？这是纳吉的家哎、欸啊。对啊。哦，纳吉耶。纳吉。这六角恐龙是特别肥啊。我不小心把它放出来。死掉了。它下去了。它会死掉，它会死掉掉。它等要说五分钟才会合适。哦，没有命名的嘛，会消失。为什么一定要他死？为什么？你快进去！为什么一定要他活？哈？你的发言好可怕！为什么要他活？好了，哎、欸，都好残忍！放我进去，他还活着，我看到了。这是什么地方？这是谁的小家吗？这有第十七连闪电哦，这是博物馆啦。Garfors 博物馆，这里。这是我带的红石博物馆，里面有我们以前的红石技术。哪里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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看一下，爱心有个爱心隔壁。对对对对对，这里这里。博物馆。好感人呐、哦！以前的东西耶。连闪器。基本红石器。基本红石。Oh my god！ 红石博物馆，哎，还有紫灵板块。我做的、啊、，Oh my god！为什么啊？究竟是先有红石博物馆，才有红石口袋？哦，这是是先有什么？感人呢、哦？下面呢？哦，那是顺、哦，那是 TP 的，对啊。哇，这都是我放的！哇，红石博物馆哎，嗯，当初我还是真的会用 T flip flop。你看隐藏门呢、欸？哦 ，T flip flop， 哦，进得去吗？旧机关还可以用哎、欸，到现在可以用。我、哦、好屌哦！曾经也是很会玩红石的人嘛。曾经，你现在不会？哎、啊，有楼下哎、欸。
楼上就是顶楼了。哦，你要看一下现在连闪、连闪器多简单。对啊，你看，按个方块就好了。这什么东西？连闪的、啊。连闪器。你看、哦，哎、欸，这样就好了。Oh my god！ 看不懂。侦测器。对啊。那就是这样。我们是不是该不会就是因为这个才？才疯狂找到凶手了。那、嗯、这超不会吃资源的，这两个东西不会吃资源。就我们的伺服器其实不知道为什么会记忆体会一直飙高，然后再降低，飙高再降低。你说什么时候？地图？没有，就是一直都是这样。哦，所以对啊，然后再加上我们要去找新，哎、欸，地图不见了，真的、欸？对啊，对啊。那个时候好不容易把所有的地图跑完以后弄的。可是我们下一次死掉应该就会到繁星那边去了。就是直接死掉的话，复活点好像是在我们两，我刚看我们两个会在那边啊。那直接自杀、欸？第五啦，什么礼貌？可是谁写的？你要不要走正常的路过去？你说胖子村吗？啊，对啊。哪里呀、啊？正常路是怎么走？这里，来你的胯下，你雕像的胯下下面。我雕像的胯下下面。哇，这是大门口。对啊。什么大门口？就是哦，当时所有人的那时候就要拿地图开始从这边慢慢走，1.0 的时候吧，要不要把地图开完？地图呢？你从哪里拿地图？没有地图啊，我没有地图。他说大门口这里，这就是走过去哪里？啊，地图是放在哪里？地图吗？达像吧，我记得好像当初有放地图在这里，不是吗？啊、地图掉了、啊，不知道为什么地图不见。对啊，没有哎、欸，地图没有在这里。你说这个传送门会传到你的新大陆那边吗？对啊，有啊，找到了。哦，是哦，走啊，捡白的白的空白的空白的。我也要一张，空白的、欸，我也要，但是是空白的、欸，空白的、欸。啊，就是你要拿着走啊。哦，哎、欸，怎么使用？按右键啊，就开始开图了。按右键我会，那、欸、我没拿到。哎、欸，再一次，要生存才能吗？没有，你按右键之后，他会给你个东西。哦，然后要拿个东西打开，哎、欸，直接是开的、欸，哎、哦，哦，有了有了，直接开咯，直接是开的、欸，哎，哦，是这样，对啊，还是因为现在是 OK 丢一张，为什么？谢谢，直接就画好了，对啊，哦对，可是为什么是这个方向啊？这版本还有一个很漂亮的东西。对啊，不知道为什么。哦，对对，你拿这个东西，菜渣你可以调往上。哎，可是现在有点闪。哎，为什么没办法在他隔壁？因为你要开，我可以开另外一个。我可以设晚上啊。好啊。怎么了？这地图会啊？因为我哎，我忘记我连闪放哪边了。哦，这地图会自动调回早上、啊。因为附近有那个有连闪，我记得要关掉啊。没关系。哎，繁星，你刚丢出来的东西，我身上的道具栏好像看不到哎、欸。为什么地图啊？我不知道，你看，你按一，然后按右下角的生存模式物品。哦，现在才有哇、嗯！没有呢，要站到别的地方再画。对啊，要够远啊！这里我们以前玩的版本最早是不是 1.2.5？ 你们那时候好像 1.3 之前的吧？对， 1.2.5 这样子。对，超久的。不是这个。1.2.5 我们现在是 1.1.7 为什么版本退化了？现在是 1.17 啊 1.17 哦、欸、你应该这两张放上面、哦、这个应该放上面啊，我打掉了，可是为什么地图会不见？我也记得这边有一张大地图，奇怪，是当初摆上去但不知道为什么不见哦，这样吧，哦，我要补几口水、哦，我要再喝一口了。啊、哦，这样画完要什么时候？继续逛，还有哪里要逛啊？好，新大陆出发，从那个地狱门穿过去。走。他会传送到你那边、欸、还是？我要走一段路。要走哪里、欸欸？第一次去地狱、啊，看不到，该不会？什么都看不到，看不到，改了嘛？地狱坏了吧？哎、欸，地狱坏了。有可能哇，地狱还要维修啊！我不然我们死在这边那个复活的那个记录。哎、欸，好了，等等，
哦哦哦哦哦，好晕好晕好晕，怎么了？我要回去了吗？没有没有，你可以走这条路吗？我走不出去。我走不出去。但是刚刚挤太多了。哦，刚刚有可能对。对。哎，为什么我回来？我回来这么快？要按着跳，然后两双前，然后按跳就可以跳出来。新大陆，我到了。新大陆，我也来了。那边。等等，这个门也太多了吧？卡住了哦。门也太厚了。哦，你坏了。是哦。我帮我传回来。有这么多门，是哪一个门？哦，我要想一下，我记得就是这个啊，是这个没错、啊。眼睛这个。对，好像我记得要贴左边吧。你已经懂了，这边有写啊，新大陆。好的。怎么样？哦，哦，有，所以穿进去就可以了。赶快开门，赶快开门出来，开门出来，因为当时技术不成熟，抱歉。这门是三小。应该是想要让那个地狱水母之类的来玩吗？没有，这边是黄金农场，让猪人生的地方。哦，我都忘记有这种东西了。这边就是技术区哎，而且那边有一只那个仙子精灵。哦，那是狼儿盖的。还有沙奈多。哇，而且还是色尾。对啊，而且为什么必须挂了？你怎么死掉？为什么死掉？你 game over 不是那个吗？啊，就是这样。你太屌了，这个我没有调那个呢。你怎么死掉？我看一下哦。如果有人在 building game 盖出这种东西，我直接跪在地上舔他皮鞋。哦，这些都生存盖的。好猛啊！他说他要在你的生存，你为什么是生存模式？刚刚这个模，也许是你没帮他切回去。怎么可能？我刚没有调啊 ，bug。还是踩到什么？是你故意？我没有。但是绝对是，就是你想的那样。这边还有一个伊布哎。你说仙子精灵？哎，真的耶。那是伊布，是伊布。哦，伊布。哦。伊布伊，这边全部都生存哦！我的天啊。对吧？他眼睛看起来好邪恶啊。哦，这个地图没不见哎，这个地图还在。哇，好棒哦！我们当初做的地图，地图啊。哪里？这个地区的地图。那个海边，海边这边，找到了，这边，哇，那个鼻水流得很严重的，不知道什么生物，是狼儿，他还哭，哦、他说他还哭，哦，他还哭，哦，有人说地图上有一个猫咪屋在哪里？猫咪屋啊，那边阿里耶，那阿里往我面对地图左前，那边，面对地图左前，哦，跟我走。阿里，你跑太快了，我找不到你。阿里，我看到了阿里，有九尾吗？蓝鸟是什么？它最好有九只尾巴。L 算，一二三四五，啊，九只，好吧。想干嘛？我记得你上次也是有再算一次的。Yeah， 每次看到它都要再算一次。Yeah， 怎么样嘞？地图上有个猫咪。真的假的？有个猫咪屋哦，我知道他说的意思了，我想起来了，就是这边有一只史莱姆一直在弹。来，你看这张地图，嗯，你看一下那个地图中间这个蓝色方块吗？对、哦、对，左上。对，看到超可爱的。那是我们在找哦，跑去加眼睛跟嘴巴了。好可爱、哦。这个耶，猫咪。原来是这个意思、哦，原来是这个意思。那是一个一小格，是一个方块吗？对啊，对啊，一个一个方块。对耶。然后哦，还可以看到阿里的头顶。嗯，哦，对啊。看他有没有圆形凸？什么凸？这是最后的地方了吗？对啊，这是那时候玩的最后的地方。那个时候刚有那个深海遗迹什么的。对。嗯，哇，然后中间就做了这个，太变态了。这是什么东西？这个上次其实想跟你介绍，可是那时候人太多，也不好介绍。哦，这是深太恶心了。你站在这边，来我这。这个装置现在还能用吗？还可以啊，你看它现在还可以很活跃在用。哦，啊，它就是深，好可怜哦，深它的材料。河豚吗？好可怜哦，这是深海守卫。
你就连深海守卫都不知道，你玩的版本到底是什么时候的、啊？一点二点五啊，他这时候没有参与，没有好好参与到海灵碎片，没有好好参与，没有好好参与，对啊，没有好好参与，哭啊！我们新的生存键还没好好的感受、嗯、啊！不要，我们直接开创造，喂，那比较快，对不对？酷，好棒哦！对啊，这也太多箱子了吧！通通都是这个，这效率真的超好的，盖起来超有成就感。你们一直在说这是水屁老天的发明地，我都忘记他在这边放过水屁了。对啊，星期天是在这里放水屁啊？是啊，就是大家都这样讲，那就应该是矮鹅。哦、超爽的，里面是什么生物啊？放一个水屁，这叫做有一只深海守卫。深海守卫哦，这个就龙蛋哦，对，龙源会攻击他。背后他打得赢龙源哦。啊、那我放个一只快乐一下啊。好啊，你放、啊。好，我在水里看他表演。哎、欸，为什么我按了不理？然后对墙按，或者是对地板按。你看。哦，对墙哦，好，你丢了吗？啊，完了，他也下去。怎么了？他被吸下去了。对。哇哇。我们在哪里按？有了。我们可能要熔岩、哦，我们可能要远一点，这边才会升那个深海守卫。我要放金色的，哎、欸，有白色的吗？你们？我要看他被杀掉。要离远一点，这边才会升重新升。对，凯洛起来一下。好。那我们去看那个龙蛋那边。龙蛋，我、哦、升了。币，龙蛋。哦，好多哦。哇，是什么？啊，真升了。你怎么知道这是龙蛋？这是我放的。哦、升了吗？他们生了，我来看，会打架吗？有在打架吗？好多只哦、喔，对啊，欸、有哎、欸，在打哎、欸，然后你看他被攻击会僵硬，有没有？鱼竿，你那只，好可爱哦、喔，真的耶，然后一只碎掉，有一只打输了、喔，然后这只僵硬了，碎掉啊，蓝色的，哎、欸，好多，哇，他伤害守卫还是有血量吧？他应该很多只打，应该还是会爆掉吧？会啊，他们刚刚好像有打死一只，然后也有被打死、哦。下面空心的、哦、看到都被吸下去了，都被吸下去了。看到血流成河啊！哦不，好可怕、欸。所以说，底下这是有吸力会把它吸下去，是不是？下面是空的，空心的，啊、所以水会一直往下流，这样。就你下去之后会直接往中间流。对，就中间有一段没有水。哦，哇，这设计也太屌了吧！屌哦。所以有一堆砖块是拿来让它生水用的，所以水才能叠那么高这样。嗯，里面就是水方块啊。哦，它本身就是一个方块。对啊，只是会流出来。哇、哦啊，有一个垂直游的好可爱、喔、完了啊！不要进去就什么都看不到，我下来了。哈哈哈哈还是回去。啊，好舒压啊！龙蛋那边有什么？龙蛋那边有我们的旗子，超可爱的。快点去看，来，在那个里面，哦，是黑不拉几的这个吗？对啊，当时哪里面？当时打龙的人做成打完龙，我们打完龙，然后把它做成这个。哦哦，好厉害的吧？还有名字哎，太酷了吧！这个柱子超可爱的，这、yeah. 是鼎鼎大名的阿静柱，但没有阿静在这里。啊、巧克力直接就是一片哎、欸嗯，对啊，最好巧克力也在敷衍。这个一直有声音是对的吗？哪里有声音？哦，有啊，因为下面是烽火台。哦、下面是烽火台。这是什么？烽火台蜘蛛的吗？蜘蛛什么蜘蛛？哦，真怪塔。真的、欸，从上面掉下来了。嗯，这是生存盖的吗？生存盖的啊。生存盖的生怪塔。欸对啊，其实蛮简单的啦。哦，超屌的啦！哇！也是用水盖。谁？好 OP 哦！也是用水的把它冲下来吗？对啊，直接强制冲下来啊！不然它待上面很久，待上面太久会影响升怪速度。你还记得那时候不是拉屎的那个吗？对对对，我记得，就这个啊。哦，它是什么时候才会拉屎？你要站上面，因为附近要让它没办法升怪，就上面这个平台啊。哦，要上面一点这样。这里，在我这儿。哦，所以这是生怪让他自己摔死用的吗？对啊。
哦，小了，看拉看拉是还是要调成那个 hard game difficulty？ 不用不用不用，生存就好。调高生化会比较那个吗？有怪了，怎么没有拉屎？刚刚我拉一只了，我刚刚一直在拉。咦咦，哎哎咦，是不是有人不在这里？我、TV 全部亡。好好、哦，有我看到下面有一个饼干。绝对就是他，看一下哦，里面哦，里面哦，里面有怪了，里面有怪了，你怎么知道啊？你按 F3， 然后最左边有个七，哇、哦哦，拉屎了，哇哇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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哇！哦，每次看都不会腻，这样赚素材也太爽了吧？对，爽啊！那但是那个两个不是跟挤压冲上来道具的吗？那失效了，所以要重盖，要换另外一个方式。哦，这版不能用。要换另外一个方式，没关系，对啊。拉屎失效是指版本后来导致它的效果，就是效果没办法运转，是吗？对啊。哦，可能有新的红石之类的吧。原来如此。红石有什么大改动吗？红石大改动，等一下。没有，没有。这逻辑还是我们大家都在设计。很舒压哎，那有 Enderman 吗？我看错吗？安德不可能碰得到，对，安德不会碰到水哦，对哦，会瞬移，对啊，而且我里面盖两格高啊，里面是什么东西？里面僵尸菇、弓箭手、蜘蛛，对啊，这是还有女巫，没有新的怪吗？还有女巫哦，嗯，没有新的怪，就只是为了让它暗暗的，什么怪都升、哦、新的怪你要去新的那个生态域。不是新打别的生态域啊，沙漠跟雪原会有特别的僵尸跟特别的苦工。嘿，好期待哦！对啊，好期待新的冒险。耶、yeah ！我们已经开了两个小时哎。哦，才两个小时。我好饿哦。麦当劳，麦当劳，麦当劳，麦当劳。那我要去刚刚那条街上了。那这个有什么生村民的、啊？哦，没有电影，你说这个吗？铁人塔，但这个版本也失效了，维生铁人。但铁人更好盖，不用盖这么大、哦，不用那么夸张，几个就好了。什么都更好盖是怎样？是西瓜吗？对啊，西瓜跟南瓜的。游戏、啊。西瓜跟铁人塔，哦，这里吗？嗯。哇、哦，好酷啊！但生不出来了。对啊，现在没有用了。为什么有音？有声音？哦，因为那时候我们在。你看铁巨人如果经过这个会有那个东西在亮、那個、可是之后想把它拔掉、因为就是它也是一个算连闪会造成的负担、太屌了哎、有僵尸马、骷髅马好酷哦这里什么马都有、这里有马了各种马哎、那兔子、这边有杀人兔哦这边有杀人兔哦僵尸大哥这边是唯一用指令叫出来的紅紅的哦真的耶杀人兔哪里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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一个是红眼睛的吗？其中一只是。你要怎么知道他会不会杀人？让谁？你说啊？我刚刚听了什么？让谁那个生存下去，被搞一下就好了。哦，像这样吗？他出来了，你要把他带回去。没有啊。然后看他会被杀。哎、不是这只哦，白痴哦，它跑掉了，这不是那一只。好，那我说，既然你没事，我要我就、啊、我在这里，这里，这里，这龙才是。哦，有隔壁哪里？隔壁，隔壁，隔壁。对啦，它眼睛是横的。看起来这么无害。它眼睛是横的，你看。真的耶！我怎么？好酷哦！你被谁杀了？杀死了那只道奇，那只黑白色的。啊！哪里？他其实杀人兔，但是被命名了，会换样子。我炸了，外面还没打到。哪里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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在又黑白色的啊，黑白色那一只。不能只有我。可爱动物区。看起来这么无害。哦，我被打了，好痛哦！两只都是吗？两只都是。是嘞。两只都是。哎呦，哎呦！我第一次那种养那么恐怖的宠。嗯，可爱吧？攻击距离好远哦，好猛！我也要养一只。我会回血哦。喂，人说是咬死巧克力的那只。是的。
好可怕的地方。这里充满了科技。他会追着人跑哎、欸。会啊。他好像跟狼一对一会赢。你怎么？你怎么让他来这里啊？这个这边就少数指令都在这里而已，叫用指令叫出来。哦、因为这个、哦、那个那时候杀人兔被拔掉了，那时候我一直找很久。好猛啊！可惜。对啊。想看 1.17 会全新生成什么样的环境？好期待。你今天就要玩吗？没有吧。哦、你什么时候要玩？肚子超饿。你什么时候可以玩？你要玩吗？最近应该都可以吧，但是我真的不知道有什么。你说不知道新的东西有什么吗？嗯。有什么可以吃吗？有什么可以玩啊？那个有什么可以玩？一样啊。我还有地方要逛吗？地方要逛吗？是看繁星有没有新的地方。中介应该不用逛吧？啊，中介跟地狱可以逛一下。我们有做那个吧，中介塔有啊，中介使者农场，对对对，使者农场，我记得传送门那边有一个地方可以去，在传送门，在我这儿，伊布旁边 ，Creative 多人，哎，地狱下面还有一个地方，哦，地狱有外面哎，你在地狱了吗？这里吗？在地狱了，我在地狱。直接进去吗？好耶。嗯啊。好，然后，嗯，饼干嘞 ？TP 他？这里饼干。哦，这边是往哦，这边是往中介的。哦。有中介。这里进去，然后，等下哪一个啊？你看有个中介珍珠那个吗？对对对，一个眼睛的。中介珍珠。好。地狱是不是也是某？不是不是不是，你回来，你们错了，你们错了。不是这个吗？哦、不是、哦，那边是往深怪塔的。欸、哦，我们是对的。对，你们是对的。凯洛，回头，回头。哦。然后你们下来，饼干跟菜渣错的。对，走进来。对对对，走这，因为那时候很远。哦。然后那时候好像说这边是往那个谁家，不是你们那时候有人的家烧起来。狸猫吗？红谱吧，好像红谱。然后他是在他家下面的中介祭坛。中介 and 红谱家。等你们。他家下面的中介祭坛，对，我们玩了这么久，结果是中介祭坛在他家楼下。对，他家好不安全。对啦，中介，我要进去哦。好、哦，走一。哇哦，走走。在载入地形呢、欸，是不是不妙？回来。结束了？问号。哦，我还在哎、欸。为什么进不去？哦，有了。哎、欸，什么地方？还在、欸，还在，还在。哦。是什么中介塔？就往前啊，继续走，继续走。好，哇，连中介都有建筑、哦。这是要抓中介，拿那个那叫什么、啊、中介珍珠用的。中介箱竟然是空的，好空虚哦。那是你自己的箱子。对啊、哦，我自己的箱子。哎、啊，这沙箱好酷哦、这个是一拳一只。一拳一只什么意思？你摸他一下，打他一拳就掉一只。血很薄、啊、是不是？可以赚钱，赚金啊！啊，打到后面了。因为这是高度刚刚好啊！你刚不是按下去吗？按下去就是直接让他摔死。不是你要步步回后面那里，这样吗？他那边站过来了，太多只，好多只，好多只，等一下、哦。哇！不知道声音好，我不舒服。有了，好舒压哦。这个是经验值的声音、欸。他们根本就是韭菜嘛，来割。这样子、啊。好玩呢、哦。他们怎么会掉下来？效率有够好的。因为其实这个可以效率更好。哦。你可以上去看，你可以上去看。这也是在拉屎啊。对啊。他们从哪里生存？哇，这边超酷的。那个门可以上来？为什么不会直接走进去、啊哦？它是一个大平台。哦，好酷哦！哇，另外一个平台上也超多哎。对啊。好酷哦，好酷、哦。但他们是怎么生成？然后就是在平台上生成啊？怎么会往中间跑？那你站远一点，我讲解给你听。讲解时间。就是，你要离他远一点才是啊。就是他们就是距离玩家20格外会生嘛，
那因为中介这边，哎、嗯欸，那个谁，离本岛远一点，那个凯洛那边会影响升怪量。你看那边升怪了，不是啊？你还有、哦、本岛？对对对对，要来我们这边，原来是后面那边的本岛。对对对对对。哦，哎、欸，过来之后，你看这边就开始升怪 了。那我们就是让怪只能升在这上面，哦、然后你好好笑、哦、你接近中间矿车，你会看到一只可爱的小生物。哦。有一只生物在那个矿坑里面，矿车里面，这个叫做中介蛮，它是丢中介珍珠，有低几率会出现，然后5%吧。哦。然后安德看到他会很生气，所以用这个方法吸引安德过去。哦。那叫中介什么？中介蛮。蛮。哪一个蛮？蛮鱼哦。沉蛮的蛮。蛮的蛮。对。哦，沉蛮的蛮。好酷哦！好酷哦！好酷哦！哦，所以他会要打这只，然后所以被瞬间移动过来，这样子是吗？没有，就是他们一出生就会看到他，会想打他，就会过来，就会往那边过去。对，太酷了！饼干离开那里，我要看。我也要再看一次，要离20格而远吗？对，20格。有了，有了，有了，有了。好蠢，真气！好像怎么小型的疗愈 GIF？ 饼干过来一点，你要不要上粉塔？饼干，你要往这边走。哦，对。有了，有了，有了，有了！哦哦哦哦。哦，这个可以看一整天。这个也是盖完成那个是吗？成就感很高的。好棒、哦、好爽哦，这个。这边可以拿无限的经验吧？嗯，对啊。你要在下面手动敲。所以有经验修补都在这边修装备的。哦。哇、哦哦！好多好多，我好疗愈这个。你说看他们进洞就很疗愈吗？很像那种疗愈系小动画、啊。你要再低蹲低一点，看那个掉下去的画面。哦，这个哦，这个业障好重。哦，好蠢哦，下面的画面。好玩哦，而且他们那个亮亮的小眼睛看起来好可爱。别踩白块儿、哦，他们是粉红色的，那是死前最后的。下面超像手游画面的，好好玩、哦。那个音乐游戏按那按按键的时候，他到的时候要按。我再往下一点。大家都在欣赏，好感人哦。那很有趣。我觉得这个可以作为今天的 ending。嗯，差不多，应该是没有别的东西了吧？没有了啊。地狱的话，我要跟这张地图说再见了吗？我要跟这张地图说再见吗？拜拜，地图拜。什么？你是要再找一个地方生存吗？还是重开一個？没有没有，要重开一个 1.17 的。OK， 啊，叫我重做、哦。对啊，整个大家要重做。真的好疗愈哦！看我们有没有办法在新地方做一个一样的。可以啊，这很好盖、欸，这超好盖的哎、欸，我可以教你怎么盖。上面有连闪器。啊，因为要把珍珠扔掉，不然会对啊，会满。很快就满了、哦，你看这效率，效率真的超好的、欸，好好笑哦、喔，对吧、啊？他们也太生气了吧！啊、超棒的啦！他们掉的东西会掉，他们一出生就摔死。我把它吸到那个路口不是有一排箱子吗？那边通通都是方安德的箱，那个珍珠哦，可以从这边直接走进来哦。欸、靠近就是哀嚎声哎，好棒哦！你好扭曲，你这个扭曲的人，好舒压哦！哦天啊！我要从下面往上。到现在玩家可以蹲到 1.5 格高。蹲是什么意思？蹲。蹲。对啊。鱼竿蹲到 1.5 格高什么意思？鱼竿。你下一点点，你看我，你按 Shift， 你可以这样走过来。哦， 1.5 格高。对啊。了解。就可以做一些必须要 1.5 格高才能过的东西。我淋浴在他们的鲜血之中。你好像很开心哦。好爽。哦啊，那他菜渣。这个，嗯，你靠近它开门，靠近什么？靠近这个门，打开它。靠近这个门，贴着它，贴着它，先贴着它，贴着它，打开。啊！你趴着了。你按 F 五，
哦，为什么？这是要，这是也是这一次版本的，那那前一次版本的，就是可以趴下跟游泳。游泳哦，啊，游泳是。我继续往前走。我们就是一群，我们就是一群游泳就是这样子。Minecraft 的菜逼吧。你才是菜逼吧？选我，选我。那你要，你要一直游的话，要这样子。哇，这个真的太愉悦了，欸，心情很好。我站在侧边，让他们为什么不能看到这个游泳的姿势？因为你没有。你刚刚是只有一格高，你走到两格高的地方就会不能游泳。哦，对啊。哎，啊，饼干怎么摔死的？真创造也会死啊？掉到世界外会啊？这太棒了，这太棒了。对啊，好爽啊！鼓鼓掌。那我觉得今天就开到这里了，啊，我们就看了这群 Enderman 的画像。我要休息了。好，我想去本岛那边晃圈。本岛，我陪你去啊。对啊，那等一下就不会出怪了。哦，本岛那个本岛，就是那个过来的地方。Enderman 的本岛。中介龙是不是可以复活？对，想玩吗？怎么？现在吗？我还好。方块里面有个叫装饰方块里面有个叫中介水晶的。哦，长这样子。它可以做出来。欸，这也太多了，这边也太多 Enderman 了吧，超密集，好帅啊！盯着他们不会怎样，你现在创造啊，不会怎样啊。而且，怎么这个中介的柱子是长这样？本来就是长这样，不是吗？因为它会有十个柱子绕一圈啊。啊，它有规定哦。对啊，等之后你先记好这个样子，等之后去新地图的时候再看，okay, 会不一样。嗯，哇，wow. 那这个东西也是等下一张地图来介绍好了。哇，这个这叫折药门，回现实的这个门好折药门。对，这个是去另外一个中介大陆，还有另外一个地方。嗯，里面可以，欸，底下这边好酷哦，里面可以拿鞘翅跟一个可以随身携带的盒子，让。丢中介，把中介珍珠，或者是用地板门过去。这个好迷幻呢，啊。对啊，这个地图。哦，可是如果不讲怎么知道？嗯，不讲怎么知道？ 我跳到，哦，打完中介龙才有。哎，我跳到中间那个水池里面以后，就跳出麦块的 OP 耶，对吧？对对对对，那个因为你已经打完中介龙了。哦，你打完以后跳出来的东西，是不是？对对对对，所以你刚刚进来的时候，它才会有一个成就叫结束。哦，原来是这样！哇，我全破这游戏耶！没错，赞啊！恭喜，谢谢。那你死的次数不够。哎，有人问现在有办法能对付发疯的猪人了吗？发疯的猪人，我发疯的猪人，就砍死他吗？就是现在发疯的猪人有办法对付他吗？你说一群对你有敌意的猪人哦之类的。弓箭是不是射不到？还是没有用吗？没有解决办法，就只能砍死他们了。哦，安德绝对不会被投射物打到。哦，难怪，哦，就他们只会射不死就对了。对，不管任何的弓箭吗？嗯，因为网络上有很多那种啊，就用连闪掉那种箭的雨下来，给一只安德射，他里面顺来顺去都不会死。这么屌，对啊，欸，感觉很好玩哎，欸。我现在要回到，我现在要来跑游戏结束的画面，然后休息。对，下箭鱼。对啊，我要休息咯。大家晚安。我也是。回来跳个 OP， 看个。大家晚安。拜拜。晚安，拜拜。拜。现在11点。明天还有要线上上课的，要记得起来上课。要WFH 的也要认真上班，要 WTF 的随便你。这个人在讲什么？I see the player。你知道有人很多人把 WFH 打成？WTF 吗？是吗？
我在想我要不要睡。晚安。十一点。应该晚睡。想想。今天是有点累。繁星要从哪边去设定就是编辑你的 skin 呢、啊、官网。你是要换 skin 还是要画 skin？ 啊要画。画我等一下传我现在传给你。谢谢。嗯。哦，你就画好之后上传出去那个、啊啊、就好，应该不会这么早睡吧？可以再玩玩一下别的。好，嗯，要休息了，拜拜，拜拜，凯洛这个。如果要玩一下别的，我就想要吃麦当劳。感谢，吃吧，拜拜，拜拜，吃麦当劳吗？欠几口水先喝完，还有几口，还有几口，打漏要观众场吗？我哪一天不想吃麦当劳？啊我今天直播档忘了录，只能从下，只能用下载的了，可恶！旧地图会留着啊，不会删，是不是？怎么又要喝水了？猫吗？嗯，我猫没有啦，他有让观众决定他要不要喝水。我把水加到5000，喝水很不健康哎、欸。对啊，喝水很不健康。啊，有可乐为什么要喝水？奶绿，我每次没一样。变鸡八分五，声音5分钟。鸡八声5分钟？太突然了吧！5分钟哦、啊，好，5分钟哦。现在16分，那我现在要做什么？嗯，唱歌。唱？诶、欸，我想想啊、哦，打 A I A 吗？现在是11:16。目前到底多黑历史啊？这些建筑物。不会啊，蛮屌的。不是有些很酷啊？有些好多此一举。哦、不会啦，看不出来。我欠几口水，先讲，我先慢慢喝，然后我要再涨价了，没有那么多水可以喝啦。啊，缺水了，会缺水，真的。管理、制定及奖励、编辑、喝水、储存。你要再喝水，喝水不好。我喝几口，应该三口吧，我想。嗯。美姿美仪有，我现在很美姿美仪。真的有还没。嗯。哦，虽然听不懂，不过我觉得你讲得很棒。啊，不错吧？很有哲理。哦。哎、欸，那我先去洗澡咯、哎、好，好，拜拜，拜拜。哎呀，我也要在更新。嗯，可以新增一个指令摸猫吗？猫现在在外面，在外面哭，要帮它开门。嗯，先喝水，还有7口。还有6口啊，剩5口。用这张地图跑，不就等于开创造？这地图就留着，不会删掉，就是要回来的时候还是可以回来这样。但上次羊地图是什么？要直播？对，应该是吧。因为现在不知道玩什么 ，DVD、LOL、DVD， 不是 LOL 在更新，还有几口？4口？3口？刚说有5口水吗？哇，我都更新 low 了还不玩，妈！你换我猜 DVD 吗？
看起来 DVD 比较多人讲。变身好玩吗？信啊，可以。新地图会开直播点击吗？会啊。哎、欸，这是什么？喝水，不是从这边啊。75元的喝水，哎、欸，我们 DVD 的人这么多，好啦，那就那玩 DVD 好了。看 DVD 说，想说要玩 DVD 的比肉多。还没5分钟吗？还要多久？我先编辑实况资讯。好啦，这边也关台咯，还要继续开，因为我先对，因为是被我突然睡觉睡到一半才到他，说哎不行，我说啊，他说你现在有空吗？我说有，刚睡醒。今天一定要做一次闪光弹出来。然后他就说哎不行，我说啊，你现在有空吗？我说有啊，怎么了？他说你还好吗？我说没有，刚睡醒。哦，那个等一下玩你的地图。我说我的地图？他说新大陆啊。我说哦咳咳可以啊。然后就爬起来想说啊，今天没开台，开个台好了。哎、欸、就是这样来的。好啦，那就这样咯，感谢各位。他们说下次就是直接体验 1.17 了，之后会邀我，然后再来直播给大家看啦。就这样咯，感谢各位。好，各位晚安。啊，怎么看新大陆人就比平时还多、哦？这是轻松高效的人数哎。就这样啦，感谢各位哦，去看我的新影片吧，今天有出2部，就这样啦，拜拜拜拜拜拜。